在哪个角落，原来这就是你的旋律，可以说明不用你清楚我了解，因为你是我最美的歌。Come on girl， 你的花裙摆欣赏张罗散，美好又可爱，我们会记得现在，陪你看海，带你天上 fly。Come on sweetie， 你的小意外，你的棉花糖，你的 young so shy， 我们会永远存在，对我依赖，陪我 say good night。一起看星空的海，心跳动特别的快，我们坐在屋顶外，说些甜蜜的对白，好终于你我说一声所爱，但是我和你不至于徘徊，如果不开心要以苦为快，但是动不动就让我猜猜，我终于你虽然常常无奈，要天不怕地不怕特别厉害，所有的故事都根据你改，你对我是场意外，心有灵犀我懂，你在哪个角落，原来这就是你的说明，不用你清楚我了解，因为你是我最美的歌。心有灵犀，我懂你在哪个角落，原来这就是你的旋律。可以说明，不用你清楚我了解，因为你是我最美的歌。哎，小张是吧？哎，老妈，嗯，今天派大爷问服装要个衣服啊。大爷呀，主任，那我能不能？你再坚持坚持，最后一个景啊是你谈的，你盯一盯，好吧？啊。苏姐，嘉玲，这谁啊？于好球的白月光。苏小姐，等一下，你先去现场吧。嗯，行。如果你是为于好球的事叫我，那就别费劲了，我跟你没什么好说的。如果你是怕在剧组遇到尴尬，那也很简单，我可以当作不认识你。我觉得你可能是有什么误会，我和于好球真的就只是师兄妹的关系，他也不过是看我刚毕业想要帮我一把。我知道你讨厌我，或许看不惯我，但是我不希望你因为我对师哥做出什么冲动的决定。我不讨厌你，但是我也不喜欢你，因为我不认识你。至于于好球，男人如衣服，前男友嘛，就是不合身的衣服啊，该扔就扔了，断舍离。还有事吗？一千。我，哦，哦，我，对，小张，哦哦，姐，你别在这儿睡啊，小心着凉。那你们拍完了吗？哎，今天估计得大夜了，要天亮才能收工呢。你也别在这儿熬着了，要不你先去我房间眯一会儿。哦，不用了，姐，刚刚主任说了，让我在这盯场。
你也太实诚了吧！没事儿，那边都已经开机了。那我能回家了吗？你要是不嫌折腾的话，回家也可以。哎，谢谢姐。喂，老婆。喂，老爷，我收工了。啊，下班了，那我去接你啊。哎，你别来了，我现在就在路边呢，打车很方便的，你等我啊。打车更快一点也行啊。完美。姐夫，我姐应该在呢吧？她钥匙在家呢。张静美，你死定了。张静美，开门。张杜帅，你别吵了。张静美，是我。张静美。我是龙一，龙一，张静梅，干嘛呀？大半夜的。张静梅同学，你是不是忘了你已经结婚了？这就真成龙一小舅子了。这孩子彩礼还没给呢，也不知道懂不懂规矩，这么突然就去领证了。静美，这孩子他不会是……不会不会不会吧。快快把降压药给我拿来。我们来这儿干什么呀？我不是在做梦吧？哎呀，当然不是了。这些都是真的，不是道具吗？我什么时候给你买过假的？随便选。当然啊。哇！龙太太，你可以坐下慢慢选。龙太太。龙太太，有什么疑问吗？没有，没有。
给龙太太加深点印象。龙太太，我们是小福珠宝，这是我们今年的璀璨系列。啊。龙太太，我们是生生珠宝，这是我们今年的清新系列。啊。龙太太，这是我们的永恒系列。这个那个经理啊，哎，咱们有没有点别的呀？这是我们的镇店之宝。老婆，你看这个怎么样？我还是喜欢这个。这哪儿好啊？这个小可以经常戴，如果你给我买这个大的的话，我挤公交的时候要摘，工作的时候要摘，洗手的时候还是要摘，不方便。如果你非要给我买这个大的话也可以，反正我也没有办法经常戴，别人也就不知道我结婚了。还是龙太太有眼光，就要这个了。那个那干嘛？给我戴上。这个也包起来。哎，好的。静美，张静美，干嘛呢？主任，叫你半天了，怎么没反应啊？对不起。行行。那什么，你去找一豪宅，这两天要拍啊。啊。主任，这两天的预备通告里没有写要豪宅。导演新加的戏，就这两天要用，赶紧去找啊。那有多好啊。好。毫无人性的好啊。轻点。千万别弄脏了。好嘞。就算嫁了吗？哎呀，老婆，女儿大了，该嫁就得嫁呀。好像有点不对呀。还能有什么不对的呀？那不早晚的事儿吗？不是，你不觉得有点草率吗？爸妈，办完了啊。说点什么呀？我说点什么呀？小姨啊，爸。开车慢点啊。好的吧。哎，姐夫，屋里还有个桌子，一起搬走吧，占地方。嗯，哎，那个回来个人，给桌子搬走。哎，哎呦，小姨，爸，哎，不是，现在叫爸早点了吧？好嘞，爸。哎，怎么还没来？这都装完半个小时了，走不走啊？嗨，等等吧，反正也是按时收费，是吧？有啥可聊的？这么着吧，搬完这家还有下一家要搬呢。哎，小姨呀，把你留下来呢，是我和你阿姨想和你商量一下。爸，您是我爸，您是我妈。哎呀，别了，你这么稀里糊涂的改了口，多不合适啊！我们还没给你改口红包呢。什么红包不红包的，说改就改。姐夫，我妈不是那个意思啊。那是什么意思？哎，小姨，你看这屋子都被你搬空了，静美也被你带走了，现在呢就剩下我们老两口，看着这空空荡荡的屋子心情不好。妈，我还在这儿呢。那要不接您二位去我那儿住，我那儿刚好空了几个卧室。好。姐夫成心又请。
搬到你那边住就不必了，我们还是习惯在家里面住。哎，对对对。但是呢，我们家亲戚少啊，两周就够了，时间上都好说，最好当然是节假日了，都是工薪族嘛，不好请假。不知道你们家人有怎样的安排呢？哦，我，我家这个姐夫，你别装傻呀！我姐连夜都跑去你家了，你不能花个九块钱领个证，就黑不提白不提了呀？提，提啊，提呀，提日子，提什么？哎呀，小姨呀，咱就不绕那弯子了啊！这个就是你们这婚事啊，打算这个怎么办？你家的大人没有跟你商量日程吗？什么时候办？你们龙家娶媳妇儿，总不能这么偷偷摸摸的就完事儿了吧？你们办不了，我们也能办。大不了就把你娶到张家来。虽然我们家地方没有那么大，但至少礼数周全。哦，爸妈，你们太霸气了。爸妈，我办。办。你们这个剧都谁演的呀？邓曼飞和孟浩。谁？我怎么没听说过呀？他俩最近挺火的，而且演技还很不错。最主要的是我们这个剧的剧本特别好。剧本？剧本写得好吗？哥，您就不用操制片人的心了。哎，爸，您什么时候回来呀？小姨啊，我这儿急着赶戴高乐机场呢，马上飞德国。你有什么事儿啊？哎，电话里跟您说不清，等您回来了再跟您说吧。回来得一会儿了，我还有好几个国家要跑呢。哎呀，你有什么事找你哥吧啊！行了行了，我挂了。小姨有事吗？他能有什么事儿啊？我让他去找海姨。好，那我交代一下。咱们走。嗯嗯。嗨，哥，怎么样？最近你忙什么呢？哎呦，这两个人的活我一个人干，你那办公室都落灰了，不打算打扫打扫？喂，喂，哥，喂，哎呀，哥，我这信号不好，那我先挂了啊。你看一下，就这几场戏都是文戏，一点动作都没有，我们保证可以安静的完成，就排半天，麻烦您了。哎呀。不行不行，我们小区管理很严的，不能打扰业主。可是业主已经同意了。我不同意。这边呢是楼下主卧，那边是厨房和储物间，楼上还有四个卧室和三个洗手间，还有个很大的露天阳台，一共320平米。哦，我想请问一下，这房子是您的吗？不是，但是这个业主把这个房子全权委托给我了。委托您买卖对吧？但是我们这边只租用一天，我觉得还是要跟房主说一声吧。不用，你们预算多少咱们商量商量。还是用吧。臭小子，终于知道给爷爷打电话了。爷爷，您最近忙什么呢？什么时候回来啊？怎么想爷爷了？我可太想您了，您都去澳洲三个月了，也不说回来看看我。说吧，什么事儿你爸和你哥帮你办不了了。我能有什么事儿？我不就是太想您了吗？是吗？就是想我吗？那我就先挂电话了啊，我跟你陈爷爷在这儿正谈项目呢啊。哎，爷爷爷，我想结婚。嗯，好事啊。在电话里说不行，咱们得从长计议啊。不是啊，爷爷，我再大的事儿也得慢慢来。这样，你跟你爸妈呀商量好了，等爷爷回了国咱们再详谈。这跟陈胜元有什么好聊的呀？都聊仨月了也不累。老陈呐，你耍了一辈子赖，今天终于碰到克星喽。
你胡说，我陈胜元什么时候耍过赖呀？对，爷爷您从来都不耍赖，但是如果您下次再犯高血压的话，我可不管你了。不管就不管。哎，你个江老陈，我真羡慕你有这么贴心的孙女啊。你那俩孙子一个也比一个优秀啊，难道还不够你骄傲吗？那俩龙小子鳞片还没长齐呢，还得切磨练呢。玄姨啊，你还记得小时候抢你游戏机手柄的那两个龙兄弟吗？我记得，不过抢我手柄的只有一个人，龙一。哎，那小子没那福气呀。是吗？你就直说吧，他一天能给多少钱？6000一天。6000？我这房子可是刚装修的。其实就拍半天，一定不会弄坏您的房子和家具的，您放心。我这地板刚打完了，客厅的土耳其地毯也是新的。那您觉得多少合适啊？怎么着也得5万。5万？可我们的预算确实很有限，您看7000行不行？您就当扶持扶持影视行业了。48000，不能再少了。8000，您就当帮帮我了。您看我这跑了一天也挺累的，我看了好多房子，觉得就您这个房子最漂亮。您看您这装潢，一看您就是一个特别有审美的人。再看您今天穿的这一身，多帅啊！一看就不差我们这点钱，对吧？你这小姑娘挺会说话。那你们主演能拍张签名吗？这可不行啊，这哪是豪宅呀！啊，导，咱们预算有限，再加上这次时间急，那可不行。这场戏啊非常重要，我得对艺术负责任。我跟美术他们好好说说，让他们把这儿好好陈设陈设。导演，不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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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这能是一回事吗？这和我心里想的完全不是一回事啊！再找吧。小姑娘真没见过世面，这不耽误事儿吗？哎呀，主任，您给的那个预算，这已经是最好的了。加1000，再找。哥，哥，差不多了。哥，上面都安置好了。贴的时候就是贴的稍微高了一点。对，先这样吧。我跟他说，反正静美剧组到时候也得换地方，回头跟他们老板说一下。不是吧？你还真打算跟着剧组搬家呀？那你弄一房车不就完了吗？房车？对啊，那些明星都用的，可方便了。那能叫家吗？我要的是一个家，一个我跟张静美两个人的家。就是啊。你看看你呀，出的什么馊主意啊！买一个也行，反正他喜欢睡觉。买他。你是夏夜的热烈，你是晚风的信笺，空气都变得很香甜。想一起去冒险，一起去看世界，夜空它变得很特别，特别的慢点闪烁着遥不可及的星河的微光，把心愿照亮，照亮了你眼中的光，白影子拉长，收起浪漫夏夜的热恋，你是晚风的信笺，空气都变得很香甜，牵着手漫步着
跟着风摇晃着，想象的完整实现着。请记得，假如我沉默，看星空银河，许的愿是你出现在身边，说不出口的想你呀，用记号对待，仰望星空就是想你了。牵着手漫步着，跟着风摇晃着，想象都完整实现着。出现我身边，说不出口的想你呀，用心动回答，仰望星空就是想你了。